今天现场来了一台 G21 LCI 来装发光鼻头，它这是第2版的，有控制开关。Nice。那我们知道有装开关的话可以方便验车，或者是说遇到调北北的时候可以稍微低调一点。你过来啊！虽然 BMW 现在很多车型都已经有发光鼻头的，像以往有一些车型它是有发光鼻头，但是它没有控制开关也可以来我们这边装有线的开关它是放在引擎室里面的，就加一点费用就可以做安装的。有一些车型像 G21 这种比较热门的车型这种就有开关，很方便，无线的。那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欢迎在我们底下留言，我们再看一下装起来的样子吧。